K6 超快小风头步进绷缝机，采用德国工业设计，具备速度超快、步进剪线抬压脚、一键还原等超强性能，同时还具有缝制薄弹面料不起皱、过骨顺畅、上料送料方便等特性，是缝制泳装、T 恤、内衣裤、卫衣等针织类服装的最佳选择。速度超快，出活倍增。K6 超快小风头步进绷缝机，效率比市场上大部分绷缝机至少要高35%以上。市场上绷缝机正常使用速度在3700转，K6 正常使用速度可达5000转每分钟，起缝加速到最高转速仅需 0.18秒，出活快，赚钱多。步进驱动，稳定无声。K6 采用步进剪线、步进抬压脚，整机声音至少降低6分贝，并且剪线和抬压脚力度提升1倍，剪线和抬压脚响应速度更快，剪线更加精准。薄弹面料不起皱，厚料过骨很顺畅。缝制泳装等薄弹性面料线迹平整均匀不起皱，缝制网纱等面料也不起拱。同时 K6 抬压脚高度可达7毫米，加上压脚过厚又可调节，保持缝制后料过骨位顺畅且线迹疏密一致。上料送料很方便，缝制下摆当首选。K6 小方头采用菱形设计，机壳边缘离压脚仅2公分，车缝时上料与送料非常方便，为您打造更好的缝制感受。除此之外， K6 还标配有一键恢复出厂设置功能，用户再也不用为误操作而烦恼。K6 超快小方头步进绷缝机，全新步进技术给您带来更高的生产效率，为您创造更高收益的同时，也让缝纫变得更加轻松。